老公，班里有同学聚会了，我想买件新衣服穿。多少钱啊？我想穿的好看一点，不贵，才100多。不贵啊，你衣柜里不是有衣服吗？随便穿一件得了。你出去喝酒都要700-800，我买件衣服100多，你都嫌贵。是我挣的钱，你不是还靠我养吗？再说了，你长什么样你不知道啊？切，生活给我上了一堂课，酸甜苦辣自己尝，喜怒哀乐自己扛。婚前你把我当孩子，婚后你把我当保姆。女人无论是在婚前还是婚后，一定要爱自己。再美的鲜花也会枯萎，时刻提醒自己要保持美丽，才会有更多的幸福。姐妹们，觉得我说的对的，赏我一颗小爱心吧。如果你和我一样想通过化妆改变自己，想和我一样变瘦变美变漂亮的，一定要关注我，每天直播间教你们化妆穿搭，你不会的我都会教你。爱你们么么哒，一定要关注我哦。